大家好，我是国天修车。今天呢，咱们和大家分享一下，有一个粉丝呢问了，我们的摩托车呢骑时间长了，这个链条链轮呢不行了，更换呢新的链轮呢，就发现了这个摩托车呢正转的时候呢，新的链轮和链条呢就会有咔咔响的情况。那针对这样的情况呢，我发现很多人都遇到过，该如何正确的把它解决好呢？接着呢，咱们一起来看一下。那我相信很多人呢，在换链轮或链盘的时候呢，都遇到过。而且呢，咱们这个粉丝呢，还是自己呢购买的链轮和链盘呢，回到家里面自己安装，就来问这个问题。而像有一个粉丝呢说，他呢网上购买的这个链轮呢和链盘呢也是原厂的，但是呢在装的时候呢，把它装上了，这样正转的话呢，这个小链轮里面转一圈呢会响2下，咔咔的响2下，然后倒转的话呢，这个声音呢没有一点声音，和静音是一模一样的。那针对于这样的情况，我相信很多人都不知道该如何解决。那我来告诉你，咱们拿出一套全新的链轮来和大家讲一下，这是什么问题呢？大链轮、链条和小链轮的话呢，其实这样的情况，如果在转动的时候呢，首先第一点，后面的大链轮呢，其实呢有一些特殊车型呢，它是分这个反正的，就是正反面。而像这种弯链车的话呢，你能看到吗？这个带字的朝下，不带字的朝上，这样才是正确的安装方法。像125的跨骑车的话呢，它的链条和链轮的话呢，就没有太大的安装技巧。最主要的还有一个小链轮。这个小链轮装的时候呢，一定要注意这个带字的朝外。如果把带字的朝到里面了，这个链轮在转动的时候呢，会有咱们刚才所说的情况。正转的话呢，会有异响；倒转的话呢，没有异响。这个时候咱们只需要把小链轮拆掉，把它翻制过来，重新装上，那这个问题就解决好了。如果说装过来以后呢，还有异响，你可以试着呢，把咱们的大链轮呢给它翻一下，那这个问题就轻松的修好了，没有什么太大的技巧，只是说呢，咱们安装的时候呢，一定要细心一点，原装的怎么拆，咱们这个新的就怎么装，这样修好的摩托车，你再试一下，把链条左右呢给它调整好，那这个摩托车在骑行的时候，不管是空转还是带负荷，都不会有链条异响的情况。包括咱们的摩托车骑时间长了，链条有异响，其实呢都跟这个链轮磨损也有很大的关系。而链轮磨损以后呢，我们如果说呢不想更换的问题情况下，链轮磨损不是很严重，也可以试着呢把它翻过来，这样咱们的链轮呢可以让你的坚持半年是没有问题的。好了，那今天咱们这个摩托车的链轮呢，如果装的新的就有异响，该如何修理的问题呢，就交给大家了。如果呢大家有喜欢这个电动车与摩托车维修的，记得点赞关注一下，咱们下期视频再见。